他停在客廳入口，不再向前，目光卻生生地掠過挑高近10米的穹頂垂落的水晶吊燈，最後落在光潔如鏡的大理石地面上，那裡倒映出他渺小而惶惑的身影。看着他那道孤獨而緊張的身影，我低頭淺笑一聲，起身前往客廳。他臉上那種混雜着驚嘆與恐懼的表情，讓我想起自己初次登上這艘船時的情景。在外面那種末世環境下，這艘郵輪內部的豪華程度總是會給人一種不真實感。我一步一步走下樓梯，看到小燕還是站在原位，一步都沒有移動。看來得到我的指示之前，她不敢再亂走動了。很好，看来我決定就她的判斷沒有錯。给你的房間已經準備好了。我出聲打破了客廳裡的這片寂靜。她嚇了一跳，猛地轉頭看我，大眼睛還蒙着一層沐浴之後的霧氣。我對着她點了點頭，跟我來吧。她愣了幾秒，隨即順從地跟着我走向客房。我走到客房門前，輸入了一串密碼，門應聲而開。這艘郵輪上所有的房間門都可以上鎖，我可以通過系統控制他們的開關，當然我也可以設置密碼鎖以供他人可以进出。你的房間密碼是102548。我的房间。他一副不可置信的模樣。我点頭走進那間客房，我特地挑了一间较为舒適、風景也不錯的房間。小燕跟着我慢慢走進來，好奇地四處打量，看她依舊小心翼翼的樣子，我噗嗤一聲笑了。這裡以後就是屬於你的了，你想怎樣都可以，不用這麼拘謹。聽了我的話，她猶豫着在床沿坐下，手掌下意識地按在雪白的羽絨被上，那極致的柔軟似乎刺痛了她，讓她觸電般縮回手指間蜷縮起來。看着她的模樣，我莫名有些心疼。看樣子這個孩子在末日之前的生活也十分辛苦。正當我們大眼瞪小眼，不知道該說些什麼的時候，小燕的肚子突然響了起來，她的臉疼得紅了，一副難為情的樣子，趕忙低下頭捂住肚子。